好，来看到今天现场连线消息，特侦组之前查扣了58箱扁担的机密文件，在今天一早带到了这个台北看守所，准备要来开箱查案了。好，您可以看到这是来自现场的最新画面呢、哦。那么就在特侦组进入到台北看守所的同时呢，在这个看守所外也聚集了很多的绿营民众，他们呢说今天要提早来帮阿扁庆祝60岁的生日、哦。不过呢，稍早之前你也可以看到啊，就是啊，这个特侦组的人员是已经呢载着满满58箱的这样的文件资料，已经来到看守所了，准备要和陈水扁一起来开箱，来这个查验这些的文件。我们都会带您随时回到现场来关心最新的发展。